我的名字是阿亮。从前有一条河中住着鳄鱼妈妈和小鳄鱼。鳄鱼妈妈老想着让小鳄鱼干坏事。有一天，鳄鱼妈妈看见一只小猴子在河的北岸玩耍，就对小鳄鱼说：“小鳄鱼，你想个办法把我和小猴子骗过来。”我想要他的信，于是小鳄鱼很快游到河的北岸。他对小猴子说：“小猴子，河的北南岸。”有很多香蕉树上的香蕉核好吃了。小猴子说：“我最爱吃香蕉了，可是我不会游泳啊。”没关系，你骑在我背上。我搀你去，小鳄鱼说。于是小猴子骑在小鳄鱼的背上，很快就到了河中心。突然，小鳄鱼开。